粉手卷、蟹肉手卷，啊，一个鸡块寿司。日本料理师傅陈顺芳时常得和店里的人潮比速度，双手忙而不乱，满足内用外带的渴望眼光。不太敢喝水啊，除非真的很渴，因为你喝下去有时候就会很想去上厕所。位在高雄前镇草衙的小小日本料理店，品项众多，每一样都难不倒年轻师傅，而其中的招牌就是这缤纷多样有好评价的平价寿司。有黑尾鱼，有鲑鱼，有干贝，天使红虾也会处理，然后还有新鳗。那阿妈吃了吗？没吃着哦。嘿嘿，你家己要吃的？无，我要吃，要吃人讲面这间足好吃。一礼拜来几来天，鱼都现宰的，附近没有比它便更便宜的 ，CP 值太高了。握寿司、卷寿司、豆皮寿司华丽出场，身段优雅，但价格却平易近人。现场座位有限，外带速度快，成了店里的销售主力。寿司才刚刚装盒没多久，货架上又几乎快要扫光。对，就是爱古达，你爱比别法郎哈古达。越原始的食材的话，它的加工成本越少，把那些加工成本用在我们自己的时间去换。凡事亲力亲为，能自己动手的就不用让人赚一手。加上高雄市中心的外围郊区地带，租金合理，让陈胜芳的价目表可以比同级店更有竞争优势。但价廉不够，还得物美搭配，才有客人口中的高 CP 值评分，在小地方赚钱细水长流。握寿司有功夫，就算是最普通的卷寿司和豆皮寿司也不简单。多一倍价钱，京都的豆皮，对，它是从日本直接送过来的。我是最喜欢吃豆皮，所以我觉得豆皮的那个品质，我是觉得很。会做日本料理，其实是一连串的偶然与必然。父亲原本是超低温冷冻远洋渔船的船长，陈胜芳从小看多渔获食材，加上打工时做出兴趣，十多岁时就确定未来要走餐饮这条路。辛苦算是有代价，对啊，因为现在的成果算是还不错的，对啊，但是还是可以再更好一点。他是真的对我很好。曾经尝过匮乏的痛苦，现在有能力了，夫妻俩提醒自己，行有余力，要帮助有需要的人。每个月捐助公益团体，领受施比受更有福。我觉得现在好像什么事情都好像没有很困难。就是没有什么比之前的还困难。卡奴夫妻靠着双手翻转悲苦，重新捏出人生的鲜美，这滋味足够让他们忆苦思甜，迎向未来所有的挑战。二桌。